座谈会哈。首先，我们请这个岳建东哈教授。岳建东呢，跟我可以说是像学弟哈，因为毕业于这个花果山中华佛研所之后呢，他就到英国去留学，哈，取得博士学位。然后呢，现在在这中山大学这个任教啊，通识中心跟这个哲学所任教哈。那个这个教授他专精于这个印度佛教哲学，还有佛教经典语文哈，梵文、巴利文，还有什么古汉语。好，我对语文是最没办法的。然后还有对这个禅学，还有心事学，好。那这个都非常对，所以他今天要为我们讲的叫做《成佛之道的心理学意涵》，好，这是他专精于心智学方面。那我们现在就热烈鼓掌欢迎。清德法师、中德法师、各位法师各位居士，大家好。好。这2天是浴佛节，我早上有去浴佛。那个其实最好的浴佛是用水吗？不是，这样对，各位是你们是最好的浴佛，就是这2天呢用法来浴佛那是最好的，所以很恭喜大家。再来呢就是我本身我是清德法师的学弟，我这是中华佛学研究所的学弟，我跟成佛之道的因缘就是我大学毕业后，然后我去实习，在国中当那个老师实习。那一年我就准备开始考佛研所，要转行。那我就是这个是那个考试必读者，不晓得你们那一届是不是也是考试必读？所以那时候印象蛮深刻，上完课之后，就是办公室就摆着成佛之道，一直读，准备考佛研所。对，因为读成佛之道而成功考进佛学研究所，然后那个就奠定我以后的命运。那时候，所以各位很荣幸很庆幸，就是说应该有这样的机会。那时候没有这样的机会，那时候就是自己读。不过我们那个时代也是读印顺老师的著作长大的。然后因为我后来有出国念书，那我念的也是印度佛教。所以是跟佛教的专业，我必须跟各位说，我们看到世界的这个佛学学术里面呢，如果汉传佛教要有一席之地的话呢，印顺老师呢，几乎是我们那个时代奠定我们基础的。因为国外的那个学术研究是非常的发达，非常发达，我们不得不到西方去取经。但是因为我们在台湾那时候在台湾的时候呢，因为常读印顺法师的著作呢。因此，我们的底子是蛮深厚的，所以就是这也是台湾的一个资产。就是如果你要台湾的佛教界，你要跟其他的那个佛教界或者说其他的文化相比的话呢，不要小看这样的那个著作，非常深刻。包括现在如果你要跟中国大陆比较的话，你的中国之道很熟的话，你的程度就已经是非常好，所以鼓励大家继续的深入。那不晓得为什么这个因缘很奇怪，就是我在去年的时候，那个正式在中山试看，那个用成佛之道在中文系开课，对，第一次在大学里面用这个课本。那我的2位学生，他们都有上过这样的课，然后就是清德法师，然后不晓得就因缘刚好，然后就。今年年初的时候，在另外一个场合，就是他提到说，叫我来讲这个座谈会，所以我也不晓得这个是因缘是很奇怪的一个因缘。那所以我今天因为我这个是座谈会，其实我不是在主讲一个课题。那一方面就是来让大家来，我们共同来座谈，然后来检验一下一件事情。就是我今天的主题是很特别的，就是跟这个心理学意涵。心理学意涵，那为什么我特别挑这个呢？是因为也刚好在这2年，因为我因为准备成佛之道上课的，一方面我就是在学术界的时候跟
心理学的学术界领域有密切的交流，参加很多的活动。然后心理学界的这个以前都是西方的心理学，好，我们大部分包括你现在的心理咨商、心理治疗、精神科的，几乎都是西方的。可是台湾这几十年是在考虑一个事情，就是所谓的本土心理学，本土化。本土化的心理学很重要，就是要注重你本土的文化的心理学。因此心理学界呢发现西方的很多这个心理学的方法跟原理呢，用在我们东方，特别像台湾的土壤呢，有些很好用，有些不好用，因为是以西方文化为本体的。因此在继续这几年会大力的去提倡这个事情，就是如何建立本土的心理学。好，那建立本土的心理学，最重要以本土的文化。那你知道最好用、最重要是什么吗？就是儒释道，儒家的道家的，还有释。然后这三个里面，跟心理学最多丰富元素的是哪一个？国学。对。所以我就在这种氛围底下，因为我不是研究心理学的，但是因为我本身是研究禅修理论，禅修理论几乎都是心理学，就是所谓的佛教心理学。所以就跟他们做交流。所以他们希望说，我从我这里说，看佛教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，我们解决人的问题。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，趁这个座谈会呢，顺便跟大家说，往后呢，慢慢呢，台湾的心理学界呢，会慢慢建立起自己的，那时候就要向非常多的这个佛教界、佛教徒或者佛教修行者取经。所以各位可能都是老师，包括你很多的压力的问题、忧郁症的问题那些那个西方的处理的不太花了很多的方法，发明很多方法，还有药物，但是我们看起来都不理想。可是东方的会有它的好处，所以主要是借这个机会来提醒大家说，将来你们学